马上就要过年了，冬天吃藕胜过吃肉，家家户户都要做杂藕丸子。年夜饭又多了一道拿手菜，首先用莲藕把刀剁碎，放入剁好的肉馅中，加胡萝卜、葱姜，有条件的加2个我刚下的蛋，盐、鸡精、五香粉、生抽。好吃酥脆的关键，倒入1袋小酥肉粉，用它炸出来的丸子会更加酥脆。用我的左手搅拌均匀，趁旁边没人的时候挤成丸子，6成油温下锅炸，炸至金黄酥脆即可。这样做的炸藕丸子一口一个，好吃的停不下来。